到底是什么样的故障让两家师傅都修到放弃？这是一台三星 Fold 5 WiFi 故障。修过手机的都知道，这款手机的 WiFi 通病就是主板问题。客户描述说，这个故障已经有2家师傅都修不好了，然后就在抖音看到我也能修这个问题，想让我也试一下。好嘛，我们来拆机看看到底修成啥样了。取下主板，果然不出我所料，确实修的连我都看不出来到底修了啥。接下来呢，只能从维修过的地方开始一个一个去排查了。搞了2个晚上，终于是修复了。由于维修的过程步骤繁琐，咱们直接一步到位，展示修复后的效果。缝缝补补又3年，往后的日子希望你能坚强啊，不要售后最好了。